个模具小了1号，小1号呢，理论上我们电流要小一点点，刚才比它大的，我们再小一点点，啊，我们再接着这样压。看这里，电流来看那里一定要，看那里一定要那个0.5，对，啊，也可以适当的高一点，啊，要效果好一点，适当的高，不要超过0.6，不能猛调这个。看一下，我们见证一下效果哈。看断，是自然一定要断在里面啊。断了之后，我们这里这个也不会切得很深